生肖狗代表着忠诚、警惕和维护，具有忠贞不渝的意义。因中国人一直坚持外圆内方、君子和而不同的行为准则，狗便被赋予了权衡敌友、自我桎梏、自我恳求和纪律的含义，是超自我的符号。相传选生肖时，狗和猫同时竞选，猫因夸大自己功劳被狗追咬逃离，狗顺利当选。猫返回时只能排在猪的后面，又因之前老鼠躲在牛角上抢得先机，猫最终失败落选，从此就把老鼠当成死对头。